来我们这里参加崇拜的、都有、这个小小的礼物、不是我们用这个礼物来吸引你参加崇拜、是你来参加崇拜你就会得到礼物、这两句话是有分别的，求圣灵帮助我们。今天礼物很多、我有三个礼物、一个是红宝石、一个是绿宝石，一个是白色的珍珠宝石、跟 Alice 学了一次手工课，我就会做一点点的手工、我不知道这三个礼物、等一下、有谁可以、收得到。圣诞节到了、我想大家都、会准备一些礼物、我们中国5000年的文化当中啊。非常讲究礼仪啊，礼仪之邦非常讲究啊，这个礼节啊，讲究礼节在所难免啊，礼物是在所难免的啊，所以我们在国内的，特别在国内的时候啊，无论是逢年过节啊，探亲啊，访友啊，或者说生日啊，我们都会预备一些礼物。我不知道弟兄姐妹是收到礼物开心还是送出去礼物开心啊？都开心啊！我们都开心啊，但有的时候也不一定啊。一个丈夫在他太太过生日的时候送给他一个礼物啊，弄得很不开心。他先生送给他一个吸尘器，对，大家都知道啊，吸尘难道一定是太太要做的吗？还是说她嫌家里面打扫的不干净啊？还有一些礼物也会不开心啊，收到一个 cookie 的礼盒，但是一看已经过期一年多，那就根本就不能吃。怎么样收到一件礼物是开心和不开心啊？其实有很多的因素取决的首先是这件礼物本身的价值这件礼物是不是有价值？如果是一个过期的一盒月饼那它就没有价值，因为它已经不能够再吃了是没有价值了第二个就是送礼物的这个人同样一份礼物比方说这个礼物是我女儿 Jennifer 送给我的，我就特别开心为什么？因为我喜欢我女儿送给我，我知道她爱我，我就特别开心。同样的一份礼物，好像有一点的不同。还有就是送礼物的人的这个心态有的时候送礼物的人的心态，你如果觉察出来的话你也不一定很开心的在中国有些的送礼物它是有目的性的你就不一定会很开心比方说那个先生送这个吸尘器给太太，如果他的心态是说你以后打扫干净一点太太一定不开心的还有第四就是这件礼物本身对你有没有用如果我买一个网球拍给杰尼斯姆他不会开心，因为他不打网球的，他也不想学网球，对他没有用。但是如果你送给你先生这个网球拍，他又很喜欢打网球，他一定很开心的礼物到了这个节日的时候，我们一定想到礼物刚才我们唱这首诗歌有一件礼物你收到没有圣诞节最好的礼物是什么？我想我不用问大家，你们一定是给我一个标准的答案。耶稣耶稣很属灵的，很好的答案马太福音1:21这在我们今天读的这段经文之前1:21他说他将要生一个儿子，你要给他起名叫耶稣，因为他要将自己的百姓从罪恶当中救出来马太福音第一章的后半部分就叙述了，在他的家谱之后就叙述了耶稣的这个诞生这个整个的场景是非常私下的这个场景这个人物只有约瑟和玛利亚还有耶稣还有圣灵，所以是一个非常私密的一个场景。但是到了第二章，场景就从私下的场景转到了
这个公众的这个场景，就是人物就非常多了啊。我们你看，这个是我们礼拜五的这个圣诞晚会的这个场景啊，我猜大概有超过十个人在这个上面，好多弟兄姐妹啊。在这个场景当中，这个人物被切换了。从主要的约瑟和玛利亚主要的场景就切换到了第二章我们读的这个经文当中，主要的主角就是三个博士和希律王，当然还有仆人还有祭司长和文士在这个场景当中作者马太借着这主要的这两组人物，东方博士和希律王这两组人物，在面对耶稣这个上帝给人类最大的礼物的时候，表现出来的不同的状态，来显出这个故事的这个张力。首先这个出现的是几个博士因为经文说，因为他们首先在东方看到了一颗星那颗星我们通常叫伯利恒之星，那颗星象征着一个王要出现了，所以他们就顺着这颗星来到了耶路撒冷但是可惜他们来到耶路撒冷之后，他们没有找到耶稣，所以他们在经文当中，他们就在这个耶路撒冷的城中，他们就问那些百姓他说那个生下来的犹太人的王在哪里呢？我们在东方看到了那颗星，我们也顺着那颗星过来了，但是我们要来拜他却找不到他。然后在这个三个博士正在打听耶稣这个消息的这个事情，很快就传到了这个希律王的这个耳朵里面希律王面对上帝给人世人的这个礼物耶稣，他的反应是什么呢？希律王的反应他说他听见了就心里怎么心里不安于是他就召集祭司长和民间的文士，问他们基督当身在何处呢为什么在耶路撒冷城没有找到那个博士然后祭司长和民间的文士回答王说，在犹太的伯利恒为什么？因为先知书当中，先知就是这么讲的，在犹大的伯利恒你在诸城当中并不是最小的，因为将来有一位君王要从你那里出来，牧养我以色列的民。当基督要来的时候，这一位弥赛亚这一位君王救赎主要来的时候，这个希律王的这个第一个反应，他是心里不安，害怕。为什么不安？为什么害怕很清楚的就是这个希律王他所害怕的就是这一位君王的出现直接的威胁到了他的王位我们如果去看历史当中这个希律王的记载，他是一个心里非常没有安全感的人他得到这个王位之后，他因为怕别人抢走他的王位他甚至怕他的儿子抢走他的王位，所以他把他的三个自己亲生的儿子还有他的妻子都杀掉因为他怕他们抢他的王位所以从这个人从这个希律王他看中的唯一看中的就是他的王位，所以他不安。耶稣来的时候，基督这个犹太人的王要诞生的时候，他担心的就是他的出现会让他的这个王位不保所以希律王代表的这一组人就是敌对耶稣的人拒绝这一份礼物的人希律王为了 保卫他自己的王位，后来他做什么事情，他就骗几个博士他说你们去找吧，你们到那个伯利恒这个先知书上讲的那个地方去找，找到了以后你们回来给我告诉我，我也要去拜他那明显是希律王是说谎要骗他们，他不会去拜他，后来圣经记载说他要去杀他不是去拜他其实是很奇怪的，希律王很清楚的知道这一位将来要来的王的身份因为他在问祭司长和文士的时候，他就说基督当身在何处基督，什么是基督这个基督这个词希腊文叫 Christos 就是
就是受膏者，就是上帝把这个权位，把这个职位受膏给他的这个人啊。在旧约当中，这个词就是弥赛亚，就是犹太人一直在等候的那位弥赛亚，来做王的那一位啊。这个希律王为了保护他自己在这个社会上的这个地位，这个王位啊，居然要杀耶稣啊，这个真正的王啊。耶稣是啊，我们知道万王之王啊，万主之主，耶稣也是我们生命的主啊。什么是生命的主？生命的主就是在我们的生命当中，他是掌着这个王权的，我们是要听他的啊，我们要把我们生命的主权啊交还给他的这个人啊。我很喜欢弟兄姐妹在家里面挂这样一个牌匾，我相信基督徒应该有不少的比例在家里面放这样一个牌匾呢，上面写的基督是我家之主，非常的好，很好的提醒对我们啊，特别是在家中有一些重要的事情我们要去决定的时候，基督是不是我家之主？特别是我们夫妻在吵架的时候，互相指责的时候，基督是不是我家之主？但是有的时候，我想我们都有这样的经历，我们不太想让基督成为我们的主，成为我们的王。可能这件事可以吧，那件事比较重要一点，还是我自己来做主吧。我们很有礼貌的请耶稣暂时回避一下，这件事情比较重要，你暂时回避一下，我来做主比较好一点。不但希律王啊，这个王知道耶稣是谁，那些祭司长和文士他们也很清楚啊，因为当希律王问这个他们的时候，他说耶稣在何处的时候，他们的答案是张口就来啊，对圣经很熟悉啊，在犹大的伯利恒，因为先知是这么说的，圣经是这么说的。但是祭司长和文士他们却没有像这几个博士一样去找他，去拜他。因为他们在想，两个王，一个是希律王，一个是将来要出来的那个耶稣基督，这两个王，谁给我的好处多一点呢？跟着希律王有享不尽的荣华富贵，很高的社会地位，跟着那个将要来临的耶稣，前途未卜，前途是怎么样？不知道。想一想，还是过好现在的日子比较重要。祭司长和文士啊，面对上帝啊的这一份礼物啊，他们至少是冷漠的啊，因为在他们的选择当中，如何保持住现在的美好生活和如今的社会地位啊，要比接受这样一份礼物重要的多。那这几个博士其实是蛮傻的，这几个博士啊，从遥远的东方啊跑到耶路撒冷啊来找这个啊犹太人的王。至于这个东方在哪里呢？圣经没有说啊，但是看到东方这两个字啊，我想可能至少是我想中国人都会想到一句话，这个遥远的东方啊，有一条龙啊，我们会想到中国啊。再看看这个送礼物的习惯，其实也蛮像的啊，礼尚往来嘛，对不对？上帝给我礼物，我也拿一个礼物给他啊。很多人不一定知道的啊，因为我们中国人是特别讲究礼仪的，中国是礼仪之邦啊。探亲访友，哪一个人会空手去呢？都不会，都一定会拿着礼物啊！何况来见这样一位这么伟大的这位王。既然上帝送给我这么一份礼物，把他的独生爱子都赐给我，我怎么能够空手来见他呢？礼仪之邦啊，不过我想这里的东方啊，应该不是中国啊，因为从
博士带来的这三件礼物来看啊，最有可能的啊，这三位博士啊，这几位博士来自这个阿拉伯啊，东方来的这个博士啊，拿了这个三样的礼物啊，第一份礼物是黄金啊，黄金是圣经当中最常提到的。最贵重的礼物之一啊，在皇室啊，就是皇帝的这个装饰当中啊，还有他们用的餐具当中都有这个黄金啊，就代表他们一种皇室的身份啊。第二份礼物是乳香啊，乳香是有那种带着粘的那种树枝提炼出来的，它有那种香气啊，特别是会用在这种宗教的礼仪当中。宗教的礼仪当中用祭坛啊做这种香气啊。第三样的礼物是没药啊，没药其实也是一种香料啊，但是这种香料呢有一个特别的用途，在当时的犹太人当中，他可以用这个香料，这个没药涂在这个尸体的身上啊，这个腐化的尸体发出的那种不好闻的臭的味道可以把它掩盖住，可以保存的长久一些啊。所以通常我们会听到在解释这段圣经的时候，有一种说法就是这个代表了耶稣的王权啊，君王的地位啊，这个大祭司的身份和他在十字架上将要受死的这个预表啊，这样的解释有一点的牵强，但是很美啊，这种解释很美。不过其实上帝更重要的，我觉得上帝的安排是很奇妙的啊。这几个博士把这么贵重的礼物送给他之后，约瑟和玛利亚就带着耶稣从伯利恒逃跑到埃及去啊，去逃难。我相信这三份礼物在他们逃难的过程当中一定是帮助到他们。上帝的安排是非常非常奇妙的，上帝的供应也是非常非常奇妙的。所以弟兄姐妹，我们千万不要小看我们给耶稣的任何一件很小的礼物，可能你认为微不足道，但是如果一旦被上帝所用，那功效是我们没有办法想象的。礼尚往来啊，这是我们中国传统文化当中的待人之道啊。但是这几位阿拉伯的博士却做到了啊。圣诞节其实是我们庆祝耶稣的生日啊，理应是我们把礼物拿出来给他，但是好像每一次我们庆祝的时候都是来接受上帝耶稣给我们的礼物啊。我想我们去庆祝某一个人的生日，我们一定会带一个礼物送给他，不会跑过去说哎呦你有什么礼物给我，好像不是这样。但是这几个博士他知道这个道理啊，他们带着很贵重的礼物来为耶稣庆祝他的生日啊。到底是博士啊，比较知书达理啊，这个博士这个词啊，那不是我们现在说的那个 PhD 啊，博士学位的那个啊，在赫本的圣经当中翻译成几个博士，那在新译本圣经当中用的是星象家啊，或者是用智者啊，英文圣经用的是wise man 啊，或者用的是 Maggie 这个词啊。可以确定的是他肯定不是一个人啊，我们猜的是三个人啊，他肯定不是一个人，因为他用的是复数啊，复数啊。但是是不是一定是三个呢？圣经就没有交代啊。但是通常我们按照我们送礼的习惯来看，比较有可能的是三个，因为有三份礼物嘛啊。如果是两个就不太好分啊，这两个为什么一个拿一个，一个拿两个，好像不太容易啊。我们弟兄姐妹给父母送礼物的时候，有的时候我们想一想，
先沟通一下，差不多啊，你送八百，我也送八百，不要你送八百，我送两千，那就不好，到时候弄得不开心，对不对？我们送礼通常有的时候会考虑这些东西，那也不一般，也不会超过三个啊。如果是四个的话，那第四个人他就什么双手空空的去见主啊，就什么都没带啊，也不太好。所以最符合逻辑的啊，就是三个啊。不过呢，这也仅仅是一种的猜测啊，猜想、假设啊。到底有几个博士呢？啊，在1985年的时候，美国拍了一部的福音的电影啊，电影的名字叫《The Fourth Wise Man》啊，第四个智者，第四个博士，第四个智者。啊，这个电影的故事啊，讲到第四个的wise man， 他同样在那天晚上看到了那几个博士看到的那颗伯利恒之星啊，所以他也像那几个博士一样决定要去寻找耶稣啊。他变卖了所有的家产啊，他变卖了所有的家产，买了三件东西，就是今天我带来的，一个是红宝石，一个是绿宝石，一个是很大的一颗白色的珍珠。那三个博士三个人带三样，这个第四个 wise man 他一个人就带了三样的珍贵的礼物。他变卖以后，他就邀请旁边的他的好朋友，他说你要不要跟我一起去找这个耶稣。那个好朋友说，我其实我也蛮想去的，不过呢，我刚刚娶了这个新娘啊，我刚刚娶了妻子啊，就不能陪你去啊，所以他只能带着他唯一的一个仆人啊，旁边是他的仆人啊，仆人一起去寻找啊，寻找这个耶稣啊。时间很赶啊，所以他们一开始七天七夜就没有休息啊，一路的啊赶时间，日夜兼程的赶路啊。但是在第八天，他们在路上就碰到了一个得了病快要饿死的一个病人啊。那个仆人就跟主人讲，哎呀，我们时间很紧，最重要的事情是要找耶稣啊，这个呢我们先不用管了。但是这个第四个 wise man 啊，他的名字叫阿塔班啊，在这个电影当中他的名字叫阿塔班，他决定停下来啊，医治并照顾这个的病人啊，并且他在他走的时候把所有的水和食物留给了他啊。那时间就被耽误了，所以阿塔班就决定啊，把其中的一颗绿宝石啊，就是去换了一些的骆驼啊和一些的食物，那绿宝石就没有了。他有了骆驼和食物，他就日夜兼程的加紧的再去赶路啊。虽然是紧赶慢赶，但是还是晚了啊。他们到了伯利恒那个卢家酒店的那个马槽当中的时候，就看到的是一个这个空的马槽啊。一问就是他们说啊，他耶稣跟约瑟和玛利亚已经逃往埃及。他们正想跟着他们去往埃及继续寻找耶稣的时候，希腊的军队来了，他们在希律王的这个命令之下要杀光这个城中两周岁以下的小孩。他看到那个士兵要杀那个孩子的时候，这个阿塔班啊，这个第四个 wise man 就拿出了他的一块红宝石，他作为交换请求那个士兵不要杀这个小孩。所以他的红宝石也没有了。来到了埃及啊，他们就继续的找，但是呢也没有找到。后来有人告诉他耶稣又回到耶路撒冷去了。于是他们又赶回到耶路撒冷去寻找耶稣。这个时候在赶回耶路撒冷的时候，他们就经过了一个村庄啊，这个村庄里面充满了饥饿，充满了疾病啊。阿塔班就决定逗留几天啊，因为那个时候已经
耶稣已经出生了，不是那么急迫了，所以他决定逗留几天，可以帮助这些的村民啊。不过这个村庄里有太多的需要，中间又有人把这个他的那个白色的最后的一个要给耶稣的这个礼物啊，珍珠偷掉，他又想尽办法又找回来。他因为他说这是我给耶稣的最后的礼物了，所以他就找了回来啊。他们在那里逗留了很久，帮助这个村庄啊种植粮食啊，医治他们的疾病啊。那个仆人，那个阿塔班的这个仆人啊，总是不断的提醒这个主人，我们是来找耶稣的啊。但是阿塔班总是犹犹豫豫啊，下不到决心啊。后来终于有一天，他们下决心啊，回到了耶路撒冷啊，他们也打听到了耶稣在哪里。但在去往见耶稣的路上，又遇到一件事情，就是看到一个士兵抓着一个女孩啊，这个女孩被迫要替她的父亲还债。这个阿塔班还是最终拿出了他最后的一颗白色的珍珠，用这个白色的珍珠赎回了这个女孩。最终他们见到了耶稣，但是他见到耶稣的时候，只能远远的看在远处的高山上，耶稣被钉在十字架上，那已经是30年以后的事情。耶稣死了，他没有近距离的看到他。阿塔班很伤心，他已经很老了，所以他带着他的仆人无可奈何的从耶路撒冷返回到自己的故乡。他已经很虚弱，在路上他要死，快要死的时候，复活的耶稣向他显现。阿塔潘终于还是见到了耶稣，不过那个时候他什么都没有。他变卖所有的家产，换回来的红宝石、绿宝石，还有那颗白色的珍珠都没有了。这第四位的博士面对复活的耶稣，他说：“耶稣，真的不好意思，我现在什么都没有了。”两手空空的来见主。耶稣回答他说：“阿塔班，你送的礼物我都已经收到了。”阿塔班说：“我没有送你礼物啊，我见到你的时候你都快要死了。”电影的结尾是用这样一段耶稣和他的对话结束的：“我饿了你给我吃，渴了你给我喝，我做客旅你留住我，我赤身露体你给我穿，我病了你看顾我，我在监里你来看我。”阿塔班回答耶稣说：“主啊，我从来没有见过你饿，我也从来没有见过你渴，我也没有给你吃过，我也没有给你衣服穿。我见到你的时候是远远的看在你的山上被钉死了。我实在的告诉你们，这些事情你们既然坐在我弟兄中最小的一个人的身上，就是坐在我的身上。”有一件礼物到底你收到了没有如果我们已经收到了，我们又是如何面对这样一份礼物？是拒绝，认为这是对你没有用的，还是置之不理，把它放在一边？或许是像这个 wise man 我们面对这样一份最好的礼物，我们的心被所感，我们也要拿出我们最好的礼物来献给他。圣诞节快到了，我想再讲一个故事给大家这个人是 O. Henry 我相信大家都 听过他是一位非常著名的小说家，美国的小说家被称为是美国的短篇小说之父他一生写超过300多篇的短篇小说。
麦琪的礼物啊，可能是其中最精彩的一篇啊，《The Gift of the Maggie》啊。故事讲述啊，一对贫困的夫妻，他们很穷，男主人叫 Jim 啊，女主人叫 Della。他们很穷，他们没有家中没有什么值钱的东西，只有两件东西，他们认为是最珍贵的，一件就是 Jim 的一块金表，祖传的金表。他的爷爷的爷爷传给了他的爷爷，他的爷爷传给了他的父亲，他的父亲在临死的时候传给了 Jim。另外一件就是妻子 Della 的一头长头发，一头金黄色的长头发，可以长到膝盖，像 一道美丽的瀑布一样。不过今天是圣诞夜，明天就是圣诞节了。那个女主人Della 她数了数口袋里的钱，只有1.87块。她想给心爱的丈夫买一件圣诞的礼物来表达她的爱，但是1.87块什么都不能买。女主人就来到了一家头发用品的商店，在这家店里面有她自己最想要的那一个美丽的发卡，每一次看到那个美丽的发卡，他总会多看一会儿，就算是多看一会儿，他都觉得很开心。他梦想着这个美丽的发卡可以放在他美丽的头发上面。但是今天 Della 这个妻子来到这个头发用品商店，并不是想买这个发卡，因为他也没有钱买，他来是想把他的头发剪下来卖掉。她狠了狠心，终于卖掉了她的头发，去给她心爱的丈夫 Jim 买了一块表链，因为 Jim 那块祖传的金表就是缺了那一根的表链。圣诞节的晚餐的圣诞夜晚餐的时间到了， Jim 丈夫 Jim 很高高兴兴地回到家里，还没到家，他就在门口就喊他的妻子太太，你看我给你带什么礼物了？一个礼盒就送到了妻子的眼前。这个 Della 打开礼盒一看，里面放的就是她最想要的那个美丽的发卡。但是 Della 就脱掉了她的帽子， Jim 就惊呆了，长头发没有了，发卡也没有用。Della 对 Jim 说：“对不起，我把头发剪了。”卖了，因为我想给你买一件圣诞的礼物。于是 Della 就把用卖了她头发的这个钱买的那一个表链拿出来送给她的丈夫并且安慰她的丈夫。她说：“我知道这是你最想要的表链我用我的头发去换的，但是没有关系，我的头发会慢慢的长出来的丈夫 Jim 拿到这个礼物，他笑了，笑得很开心然后他对他的妻子说：“我用我最珍贵的金表卖了，换回了你需要的那个发卡。” Jim 和 Della 这一对贫困的年轻的夫妇用很愚蠢的极不聪明的方法，牺牲了自己最宝贵的礼物，换来了两样好像都已经没有什么用的东西。但是在所有的礼物当中，这样的礼物是最宝贵的这个小说的名字叫麦琪的礼物The Gift of Maggie其实这个故事当中没有一个人叫 Maggie 没有一个人叫麦琪Maggie Wiseman 博士，有智慧的人。这些人他们看到那颗星，他们不远万里的来找耶稣，他们带来了最珍贵的礼物送给诞生在马槽里的耶稣。这些有智慧的人 Maggie Wiseman 开创了圣诞节馈赠礼物的风俗。经文说，他们进了房子，看见小孩子和他母亲玛利亚，就俯伏的拜那小孩子，揭开宝盒，拿出黄金、乳香、没药
为礼物献给他。耶稣基督是上帝给我们最珍贵的礼物，他是免费的，这份礼物我们都是白白的得来的。上帝没有要求我们礼尚往来，上帝只是盼望我们都可以接受这一份他赐给万民的礼物，不要拒绝。面对这样的一份礼物，那个希律王是敌对的，因为他自己要做王，他自己要做主。祭司长和文士是冷漠的，因为他们根本不懂得这个礼物的价值，他们看到的只是自己眼前的利益。然而 Maggie Wiseman 他们却愿意拿出他们自己的礼物来回应上帝的这一份礼物。过几天就是圣诞节了，圣诞节和其他的节日不同，父亲节只有父亲有礼物，母亲节可能只有母亲收到礼物，圣诞节人人都有礼物。可能我们现在的物质很丰富了，慢慢这个送礼这个礼送礼物的这个习惯好像也没有以前那么注重了。但是我还是想在这里鼓励弟兄姐妹可以准备一些礼物给你的家人朋友，一份爱的礼物是用来表达爱的。这个礼物的本身它可能过几天就没有了，你送的巧克力吃掉就没有了，你送的衣服穿也总有一天也有会破穿破的时候就算是那个钻石它总有一天也会失去它的光泽但是伴随着这一份礼物的这一份爱是永远不会过期的。在圣诞节我们会和亲人会和朋友互送礼物，我们会为我们的孩子在这个圣诞树的下面放一个礼盒，让他第二天很开心的收到我们给他的爱的表达。那么圣诞节是我们耶稣的生日，耶稣的生日，我们在庆祝耶稣的生日的时候，我们又用什么礼物来回应他呢？我们一起祷告。感谢天父，你赐下你的独生爱子耶稣基督让我们的生命从此有了盼望。我们感谢你送给我们这么一份珍贵的礼物，我们也祈求天父让天下更多的人可以接受这一份礼物，也求你帮助我们已经拿到这份礼物的人可以把我们的身体献上当作活祭献给你，求你使用我们来荣耀你，奉耶稣的名祷告，阿门。